Welcome to GX 中点点，今天呢有放在时间呢，这边跟大家祝一声新年快乐。那既然是新年，我们就要介绍一些跟新年相关配色的东西。这个东西是在机械战队里面出现，我蛮喜欢的一个角色佐克斯所拿的专属变身枪 DS 齿轮舵轮枪，整体的造型呢非常帅，而且它也有致敬这个海贼战队元素，待会会做个展示。那这个就是齿轮舵轮枪的正面哦。目前是枪模式，它的刀刃就收纳在侧边，上面呢有写着齿轮舵轮枪的英文。那这个刀刃呢，照常偷焦。齿轮舵轮枪呢是机械战队全开者它的追加战士的武器，所以上面一样有这个机械战队 logo。那因为它的原型是海贼战队，所以在原本齿轮的元素上面又加入了海贼应有的这个舵轮元素，整体融合起来算蛮好看的哦。看一下上面的开关。这样就变成剑模式哦。剑模式状态一样有这些涂装齿轮元素，再搭配黄金色做个点缀。那我们介绍完之后啦，来听一下开机音效。顺带一提，这把枪的配音员跟10年前海贼战队变身手机的配音员是同一位，都是关智一先生，算是一个致敬吧。那我们来听一下它的攻击音效。有一种枪打到铁板的声音。剑模式呢，音效是没有变的，没有形态转换的音效。我们在继续介绍这个变身之前呢，我们先来介绍一下齿轮。首先是痛快凯撒专用的变身齿轮，35号痛快凯撒齿轮，上面呢就有印着痛快凯撒的脸，旁边写着35号，就是第35支超级战队海贼战队。背面呢就是跟全开者一样的标志，一个箭头。33号真剑者齿轮，它的原型呢就是它的其中一个弟弟卡塔纳，旁边写着33号，就是对应着第33支超级战队4战队真剑者。背面呢就是真剑者的标志，一个火的标志。19号超力战队齿轮，那它的原型呢就是痛快凯撒的其中一个弟弟利奇，旁边写着19，就是对应着第19支战队超力战队。背面呢就是超力战队的标志，一个星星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跟齿轮舵轮枪进行一个联动。这样就变身完成了。但我知道这个变身呢是没有灵魂的，所以我们要用另外一个方式，就是痛快凯撒专属的方式再变身一次。哎，大家可以听到我们刚才在进入待机音的时候，放动枪就会有那个嘿嘿的音效，这其实就是这把枪独有这个节拍系统。原理也很简单，就是它里面有一些按钮，就是透过重力或是惯性去按压到它，就会发出这个嘿的声音。这个的话呢，有好处有坏处。好处呢就是嘿起来的时候其实蛮帅的，坏处就是时机很难掌握，让它嘿的时候它不嘿，你要不嘿的时候它狂嘿。那变身之后，它的攻击音效呢是这样，一样是枪打到铁板的声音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还有2种玩法，第一种就是必杀技，另外一种呢就是透出攻击玩法。先按扳机，长按，这个时候我们晃动枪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按扳机，
那我们来发动一下必杀技，必杀技转动舵轮。那我们正面玩完之后，我们来玩一下它的背面。好，转动。这个呢，就是他们的专属载具——鳄鱼大王，同时也是他们的家，然后太空船。那这两个音效呢，分别是我们的两位弟弟利奇跟卡塔纳，他们把这个鳄鱼大王分开来，变成一个恶空王跟恶陆王形态，变成两个载具去干扰敌人这样子。那这个痛快凯撒的齿轮呢，音效就是这么多。接下来就轮到他的弟弟19号超力战队齿轮。我们的痛快凯撒王连者形态就完成啦，不错啦，有浓浓的古代文明风。变成这个形态之后，它的攻击音效有变，听起来有点像是冲击波的感觉。哇，它这个音效有变了。他原本是 Doncy 变成我都嘞，他这个唱名有变，就蛮有趣这样。这样子呢，我们痛快凯撒的专属机器人就从鳄鱼大王变成了痛快王力。最后呢，就轮到他的弟弟33号真剑者齿轮。我们换剑模式，这样子我们痛快凯撒真剑者模式就完成啦。说真的，我很喜欢真剑者造型，不管是他原本的设定，或者是跟痛快凯撒进行一个融合，真的很帅。这个时候攻击音效也有变哦。我有一种刀挥砍，然后进行一个弹反的音效，我很喜欢这个音效。只不过呢，它是绑定在真剑者齿轮上面。我当初买这套是没有真剑者这个齿轮，所以呢，收盒玩收得很痛苦，我多花大概100多块把这个收。但是呢，可以玩到这一把的挥砍音效，还有专属的变身必杀音效，值了，好不好？
前面的唱名也从 Odore 变成 My。这样子呢，痛快王刀就变身完成。以上呢就是今天介绍的 DS 齿轮舵轮枪，还有通快凯撒3个变身齿轮的开箱实测啦。整体游玩性算是蛮强的，虽然它的延展性没有像主角用的齿轮机关枪那么强，但是整体上来讲还不错。而且它不同的齿轮会有不同的攻击效，像是增进者模式就是挥砍，超力模式呢就是冲击跟攻击。不过呢，缺点很明显，如果你没有这些齿轮，你攻击音效就只能玩到枪的音效这样。但是如果你有办法搞出万能齿轮的话，你一样还是可以玩到我前面讲的那些攻击音效。总之呢，这把枪也是非常有趣哦，既有致敬海贼战队元素，又有呼应这个佐克斯痛快凯撒元素，尤其是这个嘿嘿嘿，还是有趣啊。虽然这个有时候这个嘿呢，不该嘿狂嘿，要嘿的时候就不嘿。那今天影片到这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么一样呢，喜欢片就订阅我的频道，别忘了追踪我的 FB 粉丝 IG， 才不会错过第一手这个节目到啦。那问题就 YouTube 底下留言回复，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，我是东东朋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